这我们娃娃糖。台湾是中国的领土，不管任何时候，绝不可能搞独立。否则的话，我们将会成为历史的罪人。在此提醒，黄岩岛临近海域作业移民，注意安全，依法生产，如合法权益受到侵害，请第一时间拨打95110报警电话。请你。在此提醒，黄岩岛临近海域作业移民，注意安全，依法生产，如合法权益受到侵害，请第一时间拨打95110报警电话。在此提醒，黄岩岛临近海域作业移民，注意安全，依法生产，如合法权益受到侵害，请第一时间拨打95110报警电话。祖国统一在进入快车道，我们这次两会，你看李强总理的工作报告里边关于台湾问题有个重要的措施变化，过去我们最后一句是这个最后是实现和平统一，这次是实现统一大业，没有和平两个字，是很重要的变化，就是我们做好各种各样的准备了。那么另外呢，就是最近你可能知道是春节期间嘛，出现了福建两个渔民因为台湾方面的原因不正常的死亡，所以呢大陆开始海警船直接这个巡视，事实上废掉了这个厦门和金门之间的所谓的中线，已经没有了，名称也改变了，过去我们叫厦金海域，就表示这个海域里边是双方是一半一半，现在我们不说了，现在我们就是金门附近海域我们在巡逻了，哎，我想这个不久也会扩大到这个澎湖，哎，一定一步一步的，我们一开始就不停下来，这样直至这样，我一直讲的这个对台独势力就是他们只承认实力，你知道吗？他们你看我们这次海巡船在金门附近巡逻的时候登了一次他们台湾的这个游艇，一个大的这个游船登上去检查一下这个证件什么东西的，就这么一个行动效果非常之好，马上台湾整个都在发抖了，就知道你是来真的了。那么这个会一直继续下去，背后就是祖国统一进入快车道，这不是你想拖就拖的，我们是要采取实际行动的，你越往后你的选择余地越小，对不对？这个而且这个和平统一和武力统一有时候没有这么复杂的，而在和平和武力之间还有其他各种各样的手段，你比方说我可以封锁台湾的港口，封锁台湾的机场，比方你美国什么再来一个什么议长访问台湾，我就把台北机场封掉，从哪个机场进我就封掉它，对不起你飞机要在台北降落向中国民航报告，哎，哪个港口你美国的武器运进去的港口封起来，封个3天5天多的是啊，这都是属于就是非武装武力统一，哎，也属于和平与非和平手段之间的，就大陆可以采用的这方式方法太多太多了，关键背后是实际中国人民的支持，这个台湾应该回归了，哎，不能无限期拖下去，哎，我想会越来越快，越来越快，一定是这样的，我们非常乐观，哎，我们的你看我们的规划嘛，已经到台湾的这个高铁都规划好了，下边这个隧道怎么过去都已经规划好了，哎，这个说干就干的，中国政府这一点很厉害，我们定的规划都是提前完成的，哎，都是这样的，哎，所以你讲这个情况这个担心是可以理解的，但是估计不会这样发展，那个形势比人强，你看最近因为这个福建这个渔民的事件出来之后台湾紧张了，他们觉得恐怕大陆真的要动武，所以他们提出来要这个搞一个叫，如果没有记得，就是战争时候你要筹资筹钱，要加税，战争税。啊，后来我那天正好偶然看这个台湾的这个报道，结果呢到街上问是绿营的媒体啊，这个绿营支持绿营的时候，这是打仗不要打仗，美国现在知道了，他们希望把台湾变成乌克兰，
希望台湾的人民能够像乌克兰人民那样英勇抵抗，但突然发觉是台湾老百姓不愿意打仗，所以共军一来我就秀红旗，我就投降。所以基本上这个趋势。